预算只有2万多，是选浪琴手表还是万国大飞机？浪琴手表是史沃奇集团旗下的一员悍将，而万国手表是利丰集团众多品牌中的一个。浪琴手表属于2类表，算中等档次，而万国的话属于高档品牌。这2款的价位呢差不多。这款呢是大家耳熟能详的浪琴名将系列销量榜首中的扛把子，外观设计优雅，正装商务两不误。这款呢是万国的大飞机，和波涛飞诺这个系列是一样的，主打的是正装和休闲佩戴。我们先看浪琴这个表款的外观啊，我已经看了几十年了，一直没有什么变化。新款呢就是直径变大了，可能是靠这个系列吃胖了吧。这里的金色都是 18K 金的，普通的表款呢只要1万多。这款机芯采用的是 ETA 的2892机芯，走时稳定，它的表针的话是烤蓝的。而这款万国的大飞机是皮带款的，公价呢已经达到了3万多，着实是有点贵了，没办法，品牌价值要高于机芯。机芯的话采用的是 SW300， 不是采用万国的自产机芯，品牌价值嘛占70%左右。这款万国表算是毛坯吧，浪琴的话就可以算是精装了。表友们在选手表的时候是先看品牌不看机芯呢，还是选机芯不看品牌呢？可以在评论区说说你的看法。我是钟表匠飞淼，关注我，修表不迷路。